亲爱的小朋友们，又到我们来到神的殿，我们一起在线上敬拜神的时刻了。你兴奋吗？如果你兴奋，我邀请你和我一起站起来，让我们用我们的手，用我们的身体，我们跳舞来敬拜我们的神吧，好不好？我们一起站起来，我们一起来敬拜。微笑的
Hi children, how have you been doing? It's offering time, but before Uncle Vincent pray for the offering, Uncle Vincent want to share with you a recent testimony. Recently, one of Uncle Vincent's cell member fell into sickness, and then he had to use a wheelchair. So what Uncle Vincent saw was all our cell group, the members, they were all praying very hard for this cell member who was affected. And the cell member showed love and kindness by making effort to help this young boy. And they also share all their money, their offering to buy him a wheelchair so that he can move around. And this young boy was so touched by the kindness and the prayers and the encouragement done by the cell group, and that we can see his faith was lifted up. And true enough, his journey in these difficult circumstances, we see God continually to help him, bless him, and help him improve his situation. So likewise, I believe children, as we make use of what God has for us to offer, like maybe your offering in terms of your saving, God takes note of it because God sees this as very pleasing to Him. So Uncle Vincent today wants all of us to thank God for what God has given us, that we can make an impact to people around us. So let's just bring our offering unto God and let us pray. Father God, we thank you, Father, for the kindness you have extended to us, your love for us, that you have provided for us everything that is needed, and that we can actually share whatever resources that we have to bless others. Because God, you have your blessing to us is never ending. Lord, you bless all the children, bless the family, and bless them with good health, peace, and joy, that their giving will continuously flow into those people that you place in their midst. I thank you, Lord, in Jesus' name. Amen. See you next week, children. Bye-bye. Hi, children. It's game time. On my right is Ping Ping Cheche. On my left is Dorcas Cheche. You can see on the table is some items. It looks like masak-masak, but it is not. Today, they can see the items on the table, but we will put them to the test. They will be blindfold. They will need to use their hearing to identify the items. The person who can correctly name the items by hearing is the winner. We know that hearing is very important, so they will learn to use their hearing to give the result, the right answer. So let's start. Take a seat, ladies. Put on your blindfold. The person who lift up the hand first, I will give you the mic and you will give me your answer. Are you ready? Okay. So, I have picked an item. Listen carefully. Yes, Ping Ping answer correctly. What's your answer? Toothpick. Yes, number one to Ping Ping. She has got it correctly. Oh, Dorcas has picked it up. Chopstick. Wow. It's one all. Now, another item. Water. Ping Ping has got it correctly. They seem to have very good hearing. Let us test again. Chopstick. Wow, she got it correctly. She has three correct answers and Dorcas is one. Jiayou. Dorcas. Key. It's 3-2. Final test. Spoon and cup.
Yes, the winner is Ping Ping. So children, this game is very fun to play, very easy. You just find in your house a number of items and you make it more interesting. Get your parents or your friends to play along and you will have fun practicing your hearing. And when we learn to listen carefully, we were able to understand better. Enjoy yourself for the weekend. Bye. Hello, 小朋友，欢迎来到 Star News 新新闻，我是伊娃姐姐，好不好？我们一起来看今天的新闻内容。小朋友，现在仍然是数算峨眉额的时候，老师呢要在这里来向神献上感恩。我要感恩呢我们的小朋友，你们都非常棒哦。虽然上个星期本来是要实体崇拜的，临时没有实体崇拜，可是呢你们都非常的懂事，非常的会照顾自己，还有非常的紧紧的跟随神。你们仍然参加线上崇拜，还有呢仍然继续参加众小组，紧紧跟随神，听神的话。老师真的是要给你们一个赞，非常的棒哦，这个是非常值得感谢神的。还有呢小朋友，你们在家也要继续来数算峨眉额，向神来献上感恩。之后呢你们记得哦，五旬节就在两个星期之后，记得在你们的 calendar 那里 mark 起来，五旬节是在两个星期之后哦，不要忘了。小朋友 The Rising Star 还是继续的在播放哦，如果你还没有 send video 给老师的话，快快赶紧的 send video 给我咯。因为呢有非常多的小朋友呢，他们都 send 了 video 给老师呢，他们就可以拿到50张 coupon， 是50张 coupon 哦，好不好？小朋友来抓紧机会，快快的把你们的才艺表演，你们的任何的一项，你们的强项，你们的 talent， 赶快把它录下来 send 给老师，老师就给你们50张 coupon， 然后呢你们的 video 就会在 The Rising Star 节目里面播出。小朋友，如果你在家旁边有人的话呢，你要做什么呢？就是给他一个 like， 跟他说你很棒。如果你在家你自己一个人的话，你要做什么呢？就是给你自己一个 like， 说我很棒。为什么呢？因为小朋友你们真是非常的积极回应信息，每个星期老师都收到你们的手工啊，你们的照片 video 等等的，哇，老师真是要给你们一个大大的赞哦，好不好？我们一起来看小朋友你们的作品。小朋友，母亲节快到咯，就在下个星期，你们要预备什么给你们的妈妈，告诉她说你很爱他们呢？不要担心，这里呢老师准备了一个 template 给你们，你们可以把它 download 下来 print 出来。这 template 要怎么做呢？你们可以涂一点颜色，把你们心目中的妈妈，把你们妈妈的样子呢画上去。你可以跟妈妈说我爱你，可以写一些话在上面，然后呢在母亲节的那个早上呢，就把这一幅的画送给你的妈妈。最重要的是什么啊？就是呢 keep in secret， 这是一个秘密哦，不要让你的妈妈知道。你可以找你的爸爸帮忙，偷偷的把它 print 出来，画下来，涂颜色，早上就送给妈妈哦，跟她说母亲节快乐，辛苦你了，我爱你妈妈，好不好？我们就 keep in secret， 我们这个是秘密任务哦。小朋友，我们今天的新闻报道就到这里，谢谢你的收看，我们下个星期再见， Shalom。我今年五岁，我很喜欢唱歌敬拜神，今天我要表演唱歌。我的心要赞美敬拜主耶稣，我的耳要聆听天父的话语，我的眼先给主赐看清澈的，我的口要诉说满满的恩典，我已经不说
数着时间，单单只属于主耶稣，全心全身都献给主，一切都爱耶稣，做他小门徒。我已经不数着时间，单单只属于主耶稣，全心全身都献给主。Hello， 小朋友，又到了我们要来听神话语的时候。小朋友，老师在这里要问你们一个问题哦。如果是说今天爸爸妈妈来告诉你说，我们要带你们去 Japan Tokyo Disneyland 玩，哇，你听到会不会很开心？耶、，Finally 我们可以出国了。那小朋友要出国前哦，是不是要预备很多东西呢？比如说，你一定要确定你的 passport 是 valid 的，然后呢，你还要去 check 哦当地的气候，你们去的时候它是什么样的温度，然后你要预备适当的衣服。还有哦，我们还要换钱呢，把我们的马币换去 Japanese yen。那如果说你去的那一个时候呢，刚刚好，如果是说是冬天，爹地妈咪说我们要去滑雪，哇，很开心哦，因为预备买那个 winter clothes 啦，然后还要买风帽啦，还要买那个手套啦，还要穿一些保暖的衣服哦。哇，听起来哦，好像很多东西要预备这样的，是不是？啊，然后呢，安迪学院有一个朋友呢，他们几个 family 哈、哦，他们已经 book 了去 Korea 那个 tour， 就是去那个 Seoul。然后他们出发的时候呢，他们去到机场了，然后去到机场的时候呢，就不同的 family 一起去嘛，所以他们全部人就 check in 了，然后就到这一家人，然后呢，他们就带着孩子了 ，OK， 去到 check in counter， 然后那个爹地妈咪就在前面了，然后那个爹地就问妈咪，妈咪 passport 呢？然后妈咪就问爹地，哈，不是你拿咩？然后那个爹地说没有啊，我以为你拿。然后那个妈咪说没有啊，我以为你拿。结果 check 来 check 去，才发现到爹地妈咪都是。我以为你拿，结果他们两个人都没有带 passport， 可是他的两个孩子有带 passport 了，所以呢，他的孩子就跟他的其他的 family member， 他们就先搭了飞机，先去了韩国。然后呢，这一个 couple 呢，没有办法，没有 passport 你是出不了国的，所以呢，他们就在那边就 book 了各一天的飞机票，两个人5000块。所以呢，他们就回去 ，the next day 再搭飞机才去 Korea 那边再 meet up with 他们的 family member。所以哈，小朋友从这里我们可以看到，真的，我们什么事情我们都要有预备哈，是多么的重要。那儿童教会呢，我们从下个月开始呢，我们也会跟着我们的大堂开始讲十诫，就是 Ten Commandment。 所以每一个月的最后一个的星期呢，安迪学院就会跟大家分享一个的诫命。哇，要进入十诫哦！哇， Ten Commandment， 小朋友，我们是不是要好好的去预备我们的心来领受神的话呢？所以今天老师要跟大家分享一个的主题，就是预备领受新版十诫。那在我们还没有进入信息之前呢，我们先来看一个的 video。 以色列人行走了3个月后，他们来到西乃山，并且在那里扎营。摩西在这里上山向上帝祷告。上帝对摩西说，我从埃及人手中救了我的子民，使他们脱离了奴隶的辖制。他们若实在听从我的话，并遵守我的所有律法，他们将做属我的子民，他们将成为圣洁的国度。摩西从山上下来，告诉百姓上帝所说的话。当他们听到上帝的应许时，他们一起回答说，凡耶和华所说的，我们都要遵行。因此摩西回到山上，将百姓的话回复耶和华。上帝对摩西说，我要在密云中来向百姓彰显我自己，你往百姓那里去，叫他们自洁和清洗衣服。3天后我将降临在西乃山上。摩西告诉百姓上帝说的话，他们听从了上帝的所有指示。
第三天早晨，山上出现了大片密云，有雷轰、闪电，还有一个非常响亮的号角声。百姓尽都发战，但摩西带领他们离开营地，来到了山的边缘。西乃全山冒烟，整座山都在震动，号角的声音越来越大声。上帝叫摩西上山，耶和华对他说：我是耶和华你的神，把你从埃及地领出来。上帝在两个石板上给了摩西十诫，并告诉他将他们带给百姓。这些是上帝颁给摩西的十诫。第一，除了我以外，你不可有别的神。第二，你不可跪拜你手所做的偶像。我是你的神，你单单要敬拜我。第三，你不可妄称我的名，向任何人发誓或诅咒。如果你这样做，我会惩罚你的。第四，当守安息日为圣日，你六日做工，但第七日你要安息，并且要来赞美神。第五，你当要孝敬和尊荣你的父母。第六，不可杀人。第七，不可奸淫。第八，不可偷窃。第九，不可作假见证陷害人。第十，不要贪念别人拥有什么，要为你所有的喜乐。十诫成为以色列人最重要的律法。小朋友，我们从刚才所看到的 video 的里面呢，我们看到神很荣耀，大而可畏的降临在西乃山上。那神在西乃山呢，他就颁布了这个律法给以色列人。那小朋友，其实哦，在神还没有颁布律法之前哦，神他需要先预备摩西上去神那里哦，然后呢，神要借着摩西把神的心意告诉以色列人，要他们先预备好心，预备好他们自己要来迎接神荣耀的降临，然后来领受神的话。所以小朋友，今天呢，当我们要进入信息的时候呢，老师盼望你们也是可以在这个时候呢，好好预备你们的心，要来领受神的话。那第一个大点就是，我们要预备我们的心来领受神的话。从出埃及记十九章三到六节，摩西到神那里，耶和华从山上呼唤他说：你要这样告诉雅各家小谕以色列人说，我向埃及人所行的事你们都看见了，且看见我如鹰将你们背在翅膀上带来归我。如今你们若实在听从我的话，遵守我的约，就要在万民中做属我的子民，因为全地都是我的，你们要归我做祭司的国度，为圣洁的国民。这些话你要告诉以色列人。那小朋友，我们从这个历史的背景的里面呢，我们知道以色列他们离开埃及了过后呢，他们就在旷野那边走了差不多一个半月的时间呢，他们就来到这个西乃的这个旷野，然后他们就在这个西乃山下这个旷野那边，他就在那边扎营。那你知道吗，在这一个半月的时间的里面，神在旷野那边供应他们吃什么食物呢？吃玛纳。然后以色列人又埋怨了，没有水喝，我就找摩西，你干嘛引我们出来埃及啊？我们在埃及多好啊，我宁愿死在旷野了。哇，很多很多的埋怨。然后摩西呢又向神祷告，然后神就吩咐摩西说， OK， 你去击打一块磐石，然后那个磐石就可以出水，然后百姓又有水可以喝了。那小朋友，你想想看，对着这一群还不认识神的人，那神要带他们去到应许之地要怎样带呢？所以神就吩咐摩西先到他那里，他要摩西跟以色列人说，你跟他们讲什么呢？一个就是
神是施行拯救的神。你看哦，神在这里第四节他说，我向埃及人所行的事你们都看见了。意思就是说哈，神在跟以色列的百姓说，我是跟你们在埃及里面所看见的那一些的偶像呢是很不一样的，而且哦，还要看见我如鹰将你们背在翅膀上。意思就是说哈，这个是说神是保护我们的神。你要想想看呢，神的翅膀是那么的大，200万的人是说，我都把你们背在我的翅膀上，然后带着你们来归向他。从这里我们就可以看到，原来神的保护是这么的大，把他们背在他们的肩膀上，是没有人可以来伤害他的。然后呢，神还要他的百姓做什么呢？要他们实在听从我的话。这个实在他的意思就是说，要他的百姓顺服，而且要了解神的话，而且遵守神的约。那在西乃山呢，神跟他的百姓立约。这个约是什么呢？就是神说，你要在万民中做我的子民。哇，小朋友，你听到这里的时候，有没有觉得神这么伟大？可是他约束他自己，他说啊，他知道这一群人是悖逆的，一点点没有的吃又埋怨，没有的喝又埋怨。可是神说啊，你们要做我的子民，我会带领你们，我会供应你们的。然后神还给他们一个的身份的改变，说什么身份这样子一个的改变呢？他说，你们要做我的子民。看到小朋友他们在埃及的时候，他们的身份是什么啊？他们是一个 slave。可是，来到这里，they become the child of God。 而且呢，神说，他们还要做神的祭司，而且他们是属于圣洁的国民。哇，小朋友，这个真的是一个何等的一个的拣选啊。那老师要问你们一个问题，为什么神要在颁布十诫之前呢，神要先借着摩西把他的心意先告诉以色列人呢？那因为，以色列人他们在埃及地为奴，已经有400年了，然后他们是在一个拜偶像的一个的环境长大，他们并不认识神的，他们看到的就是那些很多的偶像。所以当他们过红海的时候，是来到这个旷野地，他们是一群刚刚才认识神的子民，就好像我们那些刚刚接受主的新朋友一样，他们不是很知道我们的神。所以他们需要做什么呢？他们需要参加我们的崇拜，他们需要进入小组，他们要读神的话，他们要学习，他们要了解我们的神是一个怎样子的一个神。这样子他们慢慢就可以更加的明白神的心意，还有神的呼召在他们的生命里面。所以神其实，还要以色列人，明白神的心意是什么，他要神的百姓，了解他的话。然后呢，神是借着摩西讲话，所以这里是神跟摩西讲，摩西又跟百姓讲。所以呢，神说什么摩西就跟百姓说什么，然后百姓听了过后说，哦，你们要做神的子民，然后你们要做圣洁的国度，圣洁的子民。所以那些百姓听了过后啊， OK， 摩西你所说的，耶和华所吩咐的，我们都遵行。然后呢， OK， 这边的人 OK， 他 promise God 了，OK， 又跑来跟摩西讲。然后摩西呢又回复给神。然后来到第二点的时候呢，神要预备降临在西乃山，是一个很荣耀的一个的降临。可是呢，神是一个很圣洁的神，所以呢，神，要保护他的百姓，他又在对摩西讲，他说在19章第10节，耶和华又对摩西说，你往百姓那里去，叫他们今天明天自洁，又叫他们洗衣服，到第三天要预备好了，因为第三天耶和华要在众百姓眼前降临在西乃山上。你要在山的四围给百姓定界限，说你们当谨慎，不可上山去，也不可摸山的边界，凡摸这山的必要致死他。原来神在这里呢，他要他的百姓，除了听到神的话，明白神的心意呢，他们还要预备好自己，来迎接神的荣耀的降临。要怎样预备呢？三样。第一点呢，就是他们要自洁。自洁意思就是说他们要分别自己，然后要使自己圣洁。意思就是说，我们要来到神的面前，我们要审查我们里面，
是不是还有一些的不饶恕，我们里面有很多的妒忌，我们里面有很多的批评论断，有很多的生气，很多的埋怨。我们呢一定要来到神的面前的，我们要求神来光照我们，然后我们向神祷告，然后我们把我们所做的错的事情，我们所说错的话，或者是我们用一个不好的思想去想这些人的时候呢，我们都求神来赦免我们。然后第二个，神要他们做的就是要洗衣服。原来这个衣服它的意思就是一个的身份。他们以前在埃及地，他们穿的衣服是什么衣服呢？是奴仆的衣服。可是今天呢，当他们把他的衣服洗干净了，意思是说好像过去都被神洗干净，今天他们是神的孩子，是以一个新的身份来到神的面前。然后呢，神还要他们这样子来预备呢，就是他们要守界限。意思就是说神说你们不可以上山去啊，你也不可以摸这个山啊，摸这个山的话我就要致死他。意思说神在他的爱的里面，在他的保护的里面呢，神设界限。意思就是说在这个的神的界限的里面呢，这里是一个安全地带。所以当我们来到朝见神的时候呢，我们的里面的态度呢，我们是要谦卑的。然后呢，而且我们要有一颗敬畏神的心哦，不要侵犯神的圣洁啊，小朋友。所以呢，小朋友，如果你是以色列百姓的话，你听到神的这样子的一个吩咐，你会不会觉得神是个很严厉的神？哇 ，God, you're so serious 啊！我只是摸一摸那个山罢了哦。哇，有你就要击杀我啊！哇，听起来好可怕哦！哇，神 ，you are very fierce, I'm scared of you。那小朋友，我们的神他是一个圣洁的神，他是轻慢不得的。意思说 ，God cannot be mocked。OK， 然后呢，其实我们在听神这样子的一个吩咐的时候，哇，你们要今天、明天之节还要洗衣服，然后要预备好，不可以摸这个山哦。听起来的时候，我们感觉到是很多的 no， 很多的 don't。可是小朋友，如果你再往深一层你去看的时候呢，我们会看到神他的用心，还有神的细心，还有神的爱，加上神的怜悯。你看神不是一下子说 Now I show myself to you， 他没有啊，他说我给你们三天的时间去预备。那所以小朋友，你看到这里的时候，有没有觉得是神真的很为我们想？OK， 神知道我们的这个人我们里面有很多我们的罪性，可是呢，我们要来到我们的圣洁的神的面前的时候，是神其实他这么做是为了什么呢？他是要来保护我们呢。如果我们今天来到神的面前是有一些东西是不讨神喜悦的，神会不开心的，神真的是不能够接受的。所以今天呢，我们感谢神，我们有耶稣，我们领了这个神的话，我们就可以来到神的面前。所以呢，这三天的预备呢，对以色列人来说是很重要的。那孩子们，老师也在这里鼓励你们，当我们来崇拜的时候，即使我们现在是在 online service 嘛，我们真的要好好的预备我们的自己咯。在崇拜时间还没有开始的时候，我们就穿好好，很就是好像平常你们来崇拜这样子，然后穿得很端正的，因为我们是带着一颗敬畏的心，我们来朝见神，我们来敬拜我们的神，我们来听神的话。因为呢，神会借着他的话语降临在我们的家嘞，神会借着每一个的敬拜，每一个的祷告，甚至是每一个的每一句神的话语的分享神的同在就会降临在你的家，还有神会跟你的心灵来说话。那小朋友来到这里，神他要怎样子降临在西乃山呢？就好像刚才你们看到那个 video 这样子，哇，到了第三天，在山上就有雷轰，有闪电，还有密云，而且交涉很大。哇，营中的百姓听到了过后呢，都发战了，意思就是说他们都很害怕，战战兢兢。所以小朋友有没有发现到，神要降临在西乃山的时候，第一个你会看到的就是黑黑的云，然后呢有雷轰的声音，然后有号角的声音。如果你把这两个声音放在一起的话，你可以想象那个画面吗？再加上还有烟，有耶和华在火中降临在西乃山，
你会看到神真的是很荣耀很荣耀的降临在西乃山。怪不得所有的以色列的百姓一看到这一幕的时候呢，他们的心里都非常的害怕。所以小朋友，神在西乃山他颁布这一个的时间呢，他不是说他给我们都是 do and don't， 神要以一个这么荣耀的一个的方式，山的烟哇，然后好像那个烧那个一个窑这样子，整座山都在震动哇，然后有号角的声音哇，神在那边跟摩西讲话哇，神讲话的声音就好像是那个号角声，好像那个打猎的声音这样子。所以其实呢，神他要借着他这样子的一个的降临呢，他要告诉这些刚刚从埃及地出来的以色列人说，我是带领你们出埃及地的耶和华你们的神。所以从这里的时候呢，在神还没有颁布律法之前呢，神先告诉他的百姓，我是一个怎样子的一个的神，我是爱你们的，我要跟你们立约，我要你们做我的孩子，我要做你们的天父爸爸，我要保护你们，我设立这些的界限呢，是为了要来保护你，不是要来害你的。所以小朋友， When we say God is good, He is good indeed，对吗？所以当神的话他出来的时候呢，都是好的，都是为了我们好的。可是呢，以色列人呢，他们会觉得神是一个很严厉的神，我不做神就要击杀我，我做神也会击杀我。可是呢，神在这个西乃山呢，他说，你要做我的子民，这个是一个的关系来的哦。然后呢，神说当我跟你建立一个这样子的一个关系的时候呢，神说我会继续的带领你们往前行，去到哪里呢？去到他们的应许之地。那小朋友们大家都知道吗？他们要去到应许之地，应许之地是很多仇敌在那边的，有巨人在那边的，然后他们要去打仗才能够得地为业的。所以是不是很需要神与他们同在？但所以神为什么一直要说我是保护你们的神，我是像一只鹰，把你们背在我的翅膀上，意思是说神会带领我们，神也会保护我们，而且神会承担我们。小朋友，我们从下个月开始呢，我们就会开始讲第一节，就是我是耶和华你的神。那小朋友呢，我们要用很正面的态度来看待神的十诫。这十诫其实是我们的生命的一个的基础。那我们在年纪小小的时候呢，我们就要打好生命的基础，然后在这个十诫的里面呢，把它的真理呢，我们正面的把它表达出来。特别是在这个的时代，小朋友，我们真的很需要，很需要知道神的爱。神他为什么要颁布这个的时间呢？就是，我们的生命的根基呢，就是要扎根在神的这个的十诫的里面。然后其实神在也借着这个十诫呢，他在向我们表达神的爱。以前，老师一听到十诫的时候，我就觉得，哇，十诫，很难守啊。所以我很常在以前的时候，就算是有时候到现在，我都会觉得很难守神的十诫。因为我觉得神很神圣，我觉得神，是一个很需要去敬畏的一个的神，是不可侵犯的，是要站到远远的，就好像以色列人这样子不敢靠近那个山。你看，第一节就是我是耶和华你的神，你要全心全意去爱神的时候呢，我很常就会在这个 commandment， 我很常都会觉得我 fail 了。所以我怎样子去守其他的十诫呢？可是呢，当我们这一次在听到牧师说我们要预备我们的心去领受这个新版十诫的时候，以前摩西他的这一个的十诫呢是写在那个石板上嘛，可是今天呢，这个十诫是写在哪里呢？写在我们的心。所以如果是写在我们的心呢，我们要怎样子去领受这个神的话呢？我们要用我们的圣灵里面的灵人，我们来领受神的话。所以当我们这一次在看这一次的这个的十诫的时候呢，看到神满满的爱，看到神的用心，看到神，他很渴慕要跟我们在一起。所以你看，小朋友，神也在耶稣也在马太福音，的22章37到40节，耶稣就对这个法利赛人来说，他问他哪一个诫命是最大的，耶稣就对他说，你要尽心尽性尽意爱主你的神，这是诫命中的第一，且是最大的，其次也相仿，就是
爱人如己。这两条诫命呢，是律法和先知一切的总纲。那律法的总纲就是爱。那小朋友，如果是我们今天呢，我们看待神的话的时候，觉得是哎呀，神的话就是 the no 啦 ，the don'ts 啦，这个不可以，那个不可以的时候，觉得自己很没有自由，觉得自己很有瑕疵呢。小朋友，觉得今天哈，神借着他的话来告诉我们说，我们的神呢，他是一个很渴慕与我们同住的一位的神，他很愿意束缚他自己呢，跟我们这个很多 limitation 的这个人呢，他要跟我们在一起，跟我们立约，他要做我们的神，然后我们要做他的孩子。所以有一个这么样爱我们的神，愿意张开他的翅膀保护我们，带领我们的神。所以小朋友，今天呢，当我们要预备下个月要进入这个新版世界的时候，我们真的要预备我们的心来领受神的话，领受神的爱，好不好？小朋友，在这个时候，老师要邀请你们每一个人都闭上你的眼睛，每个人我们都低下头，我们来开口来向神祷告。孩子们，如果是过去我们都不能够好好的来爱神，我们不渴慕神，我们轻看神的话，我们觉得 commandment 我会背啊，可是我做不到。的确是 要行出神的道不是一件很容易的事情。可是孩子们，今天呢，老师要鼓励你们，把我们不能的，我们也要来向神祷告。我们求神把我们不好的一些的想法，把我们里面那个不可慕神的心，还有一些的捆绑呢，都拿走。我们今天呢，定义的要来到神的面前，我们再一次的要与神连接。我们需要认识神，我们需要明白神。小朋友，世界不是一个的 bondation， 它不是一个的束缚来的，乃是神与我们的一个的关系。神说他要做我们的天父爸爸，我们是天父的宝贝的孩子。那孩子们，你预备好你的心吗？你是带着一颗期待又兴奋又渴慕的心，然后预备好你自己来进入神的新版世界吗？就是神的爱。如果你预备好的话，请你张开你双手，老师要为你来做祷告。亲爱的主耶稣，我们感谢赞美你。神啊，你是一个何等荣耀的神。神啊，你愿意来与我们每一个人来立约。神，你说我们要做你的孩子，我们是属于你的。主耶稣，你说你张开你的翅膀，你把我们背负在你的翅膀上。主啊，这是一个何等的爱，何等的恩典，何等的怜悯。主耶稣，你祝福我们在线上张开双手领受你的话语的每一个的孩子。主耶稣，当我们要预备好我们的心进入到神你这个新版世界的时候，主啊，愿你的话语在我们的每一个的孩子的生命的里面深深的扎根，让你的话语成为他们的生命的基础，让我们的根基是扎根在神你的话语上面。主啊，祝福我们在线上今天听你的话语的每一个的孩子们，包括他们的后方的家人，主耶稣，你保护他们，就好像你如鹰的把他们背负在你的翅膀上。特别是在这个疫情的当中，主耶稣，你保护我们这里的每一个人。主啊，我们感谢赞美你。神，愿你的话成为我们每一个人的祝福。主，我们感谢赞美你。我们预备好我们的心，我们渴慕，我们期待神啊，当我们进到我们的世界的时候，主，我们知道我们要来领受神你的爱，领受神你的恩典。谢谢你耶稣，我们这样子的感恩祷告是奉靠主耶稣得胜的名求的，阿们。小朋友，我们今天的崇拜就到这里结束了，愿神祝福你们，我们下个星期再见，拜拜。
小朋友，今天的崇拜就到这里结束咯，记得要 subscribe 我们的 GA61 TV， 记得给我们一个赞。